最近我看的最多人生的病是什么病呢？讲你都不相信，这个叫做空调病。大家好，我是 Eco 啊。所以啊，我们生活在这个新马一带呢，如果没有冷气啊，我跟你讲，你就很够力了，热死人了。打开窗子又吹电风扇也没用，天气实在太热。所以很多人是在冷气房里面啊，从早到晚的，包括从晚上睡到早上这样子。所以一般来说呢，就有很多的这个现在的这种问题出现，包括小孩子啦、女人啦、年纪大的啦，全部都中到完。有什么呢？时常会打喷嚏啦，或者是那个呼吸开始整天这个鼻塞啦。然后会出现这个耳鸣啦，听东西这样的声音啦。我耳朵当时耳鸣了，就是我在现场听到了好多别的声音。然后腰酸骨痛啦，全身没有力啦。你怎么了？背痛，该不会是下背痛吧？那还有啦，会这个记忆力衰退啦，甚至小孩子们呢，这个皮肤啦会敏感啦、发痒啦，各种各样的症状。好啦，没事没事。那这些都是这个空调病的症状来的。然后他们来求医的时候咯，就会有些就更严重的东西就会发生了，有些可能就会口眼歪斜。什么叫口眼歪斜？好像这个面瘫啊，嘴巴眼睛突然歪一边，这个叫做脸中风这样子的。然后女性呢就开始这个月经不调，你摸她的这个肚子下面哦，下腹就丹田的地方哦，会冷冷这样子的。所以就是因为她的这个空气不流通这样子。小孩子们呢会有这个皮肤的这个问题。你想一下，你关在这个冷气房里面呢，一般上你的这个窗口一定关着的嘛，所以空气不流通，你来来去去都是在这个空气循环里面啊，所以空气就影响到我们的这个肺，肺主我们的皮毛，所以这个皮肤病的问题也走出来了。咳到甩肺就得啦，大佬。很大部分的人呢，都是要在这个冷气房里面呢，学习啦、工作啦、活动的。那这样子就没办法了。这样我在这边呢，就用1分钟来教大家如何去舒缓这个症状。这里呢有3个穴位呢，是可以帮我们调节、控制我们的这个体温啊，还有就是跟外界的这个空气达到一致的这个平衡的。第一个穴位就是我们的风池穴，第2个穴位就是我们的定喘穴，第3个穴位就是我们的大椎穴。一般在这个中医呢，我们就是在这3个穴位进行刺激啦、按摩或者是针灸的。哇，这好像很麻烦，对不对？那我再教一个方法给你们呢，可以直接搞定这3个穴位。你要怎么样做呢？你把你的双手合十在你的头后面，把它压下来，这样子 ，OK？ 就好像你的这个头这样子啊，它这个穴位在这边，你跟它拉下来，双手合十跟它拉下来，这样，你有几下就拉几下，跟它推到最下，你会感觉到酸胀麻痛在这个背后的这地方，跟它拉下来，跟它这个地方这样子拉。所以如果你可以坚持到30秒，过后越来越长，你可以1分钟的话，它就可以通你整个身体的这个体温，可以跟外界的空气达到一致的平衡。这么神奇！这方法你可以自己做，也可以帮朋友去做的，所以你可以把这个视频转发给你身边的朋友，让更多的人去受益。